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亚伦，在婆婆里面，我饰演的是圈圈。据说呢，是一个本来留在剧本上空白的圈圈，最后变成真名的圈圈，就是那个圈圈。但我知道圈圈是他演的时候就说哦哦，我们剧组大部分人其实是第一次跟亚伦合作、嗯，但在过程里面，我们大家都被他圈。因为我叫圈圈。对，他总是有一种光芒万丈的感觉，然后最后发现，嗯，也蛮强的这男孩。你转，真的是一转头，轻的。这是我第一次跟自己年龄有一些差距的的吻戏。对不起，我起来。他的嘴唇很柔软，我请大家出笑意啦！我跟他到6月10号杀青都有误打，就很想赶快一次解决，就不要砍拖对方，一直觉得很对不起。长痛不如短痛，对。是上天了吗？不是，是上天了。对不起。哦，长痛不如短痛，就是把基地都跪了，这一位。怎么那么开心？我想要去帮亚伦拉着。有时候你当明星、当艺人的时候，你不知道你的一首歌或是一部戏，会不小心影响到这个角落的哪一个人。就是在这个剧本里面，我蛮被这件事情感动。炎亚纶很敬业，我听他们说什么在现场导演要他干嘛，他就会干嘛。这么多人的偶像，愿不愿意只剩一条内裤？突然被扒光，心理准备啦。但我没有想到，真的会有我的天敌张先生。现场看蛮小事，但是在拍前也是进行了非常非常大的心理建设。等一下啦，你们在演歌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啊，我直接谢谢婆婆给我这样的这么大一个转变，我人生的一个转捩点。希望大家就带着一个轻松愉悦的心情来到电影院，让婆婆的所有的演员疗愈大家。我们的婆婆